嘣嘣嘣嘣嘣，什么意思？古人有句老话，要想了解一个女人到底适不适合你，要带她出去旅游一趟。这不简单吗？马代还是巴厘岛？我现在就可以让方叔下单。不是你说的这种啊！哎，你坐着你的私人飞机，然后按照你的航线到一个地方一待，连脑子都不用动。自驾游，自驾游，自驾才能增进感情。你想一想，这一路上就你们两个人，没有其他人了。你们俩但凡发生任何事情，只有你们两个能解决。这个时候，再出点小小的意外，她一个女人家能够依靠谁？只能依靠你呀！此时此刻，你表现一下自己的男子气概，一举把她拿下。她要是对你不动心，哼哼，我都对你动心了。行了，有道理。荒郊野外，就两个人。荒郊野外，就你们两个人。荒郊野外啊，重要的事情说3遍呢，你懂的。套路都是套路啊！要抢感情深，套路得逼真。少爷，不是你说的吗？无论少夫人做什么，你须我也要说。无论少夫人做什么事情，都让我们当没有看见。我什么时候说过？明明是你不尊重少夫人，你还想栽赃给我？不是刚刚方叔也在，你就是这么跟我。闭嘴！你要再说的话，我就真扣你奖金了啊！顾西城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能有什么意思啊？啊？苏妍希啊，苏妍希，你一天到晚都在想些什么呢？他可是贺锦熙的老公，记住了没有？来了。贵啊！琉璃，我有话跟你说。继续说吧。你不是不喝酒吗？怎么喝这么多？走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琉璃，琉璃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我求求你。我们已经结束了，不可能了。